大家，我刚从这故宫出来，现在我原来是要去龙山寺，但是呢，我就来着来着，突然这公车说现在到了士林站，啊，士林夜市最有名的地方吧，所以呢，我就直接下来，现在正在走着士林，现在呢，现在我。哇，他推荐的路完全是反，大家 Apple 这地址别相信了，这往右转就能到达的地方，他就非得让我往这边走，好想打他们，他干嘛推荐我这旁边的路呀，要绕来绕去的，从士林站离夜市才走路七分钟八分钟，他说的是16分钟，竟然我现在走着走着，先快点走走吧。我为什么来这么早呢？我听说6点开始人特别多，所以呢，我就先快点来，人多的时候再回家。所以有可能大家看不出来这儿有多么有名。我也现在应该要找一些东西吃了，大家找哪一个最好呢？要等很长时间，排队的很多，多少一个？70一个，那一个原味的可以吗？30만아너무뜨거웠어大家看啊，这香肠跟饭在一起。真的狂风好吃啊！谢谢你，再见。미쳤어！大家，我现在在转着士林，是因为5点半还没开的地方这么多吗？但是太大了，我腿开始痛了，要往哪一边走才行啊？大家，这里呢？很多人在外面买完自己的啤酒进来，因为这里面特别特别热，如果想喝酒的话在外面买过来，买进来就可以了。转了3圈这士林夜市，对不起大家，我太饱了，我才吃了一个，但是那个有点大大的，所以呢感觉太饱吃不下去，去买一个鸡排回家一下吧。我来到了这好大大鸡排，这有很多人排队了，辣的一个可以吧？哇，大家厉害，看起来很好吃，谢谢大家。看这鸡排，来吃一口，哇哇，미쳤는데大家如果来到台湾可以选一个鸡排店，选哪里呢？好大大好大的鸡排，真的推荐。305，我只带了300块，吓死我了。大家拿到了这么多，大家怎么办？有点期待。哇，买2个啤酒吧。哇，大家累死人了。第二天台湾的日程，先不知道是不是结束，先在夜市买的鸡排，有家前面卖的这串串，上次我来台湾的时候呢，我没有买过这么多，那时候我也没吃这种小点心，但是呢现在的我呢
太幸福了，就感觉全世界都是我的。